大家都知道，目前的局面呢，完全是由佩洛西及美国政客一手造成的。美方官员的这种论调呢，让人有种看穿新衣的皇帝的感觉。美方的这种傲慢、自私、虚伪、霸道的毛病，真的应该好好改一改了。当前台海局势紧张的前因后果一清二楚，是非曲直一目了然。美方是主动挑衅者和危机制造者。台湾问题的本质不是什么民主问题，而是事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重大原则问题。美方呢，应该换位思考，如果美国的某一个州试图从美国分裂出去，并且单独建国，而另外一个国家不断地向其提供武器和政治支持，美国政府和人民能够允许吗？佩洛西串台事件是升职美台实质关系的严重挑衅举动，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，严重践踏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严重损害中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。中方呢，做出了最大程度的外交努力，通过各个渠道反反复复地警告美方，如若佩洛西串台，将会引发非常严重危害，明确地指出中方不会坐视不理，不会给台独分裂势力任何空间，而由此造成的一切后果必须要由美方全部负责。国际社会各方呢，也都纷纷地发出了预警，指出佩洛西访台是完全不必要的恶意的挑衅，将引发严重的危机。可惜美方对此置若罔闻，一意孤行。美方恶意挑衅在先，中方正当防卫在后，中方有关反制措施是对挑衅者的必要的警示，对国家主权和安全的正当的捍卫。现在美方及其一些跟班跳出来指责中方反应过度，如果他们真的关心地区的和平与稳定，他们为什么不早点站出来劝阻佩洛西串访呢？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在涉及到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问题上，中国采取的反制措施是正当的、必要的、恰当的，毫不过分。美方作为这场危机的肇事者和始作俑者，应该也必须为此承担全部的责任。